好，我们再继续来看啊。那讲到佛位啊，品婆娑罗王说啊，那么基本上啊，这个摩揭陀国的人啊，心里面想啊，假设五蕴无常，那么谁活谁受苦乐啊？佛知道，就跟比丘讲啊，因为他们是心里面念的嘛，所以跟着比丘讲，其实是对着那些人说的。他说：“愚痴凡夫不有所闻啊，就是。”没有听到这个，因为他们听的就是婆罗门的嘛，有神我的，就是你信上帝啊，就梵天，那么就可以得永生啊，类似像这样，就可以升到梵天里面啊，那么就是能够啊回归到那种清净啊、快乐啦 那种境界，他不知道无我这个道理，没听过啊。那佛陀还没成佛以前，也有人讲无我。啊，但是这个无我有两个，一种就是像梵天，他讲你这个我是小我，那这个我不是真的，那个大我才是真的，啊，所以他讲无我，有可能讲你这个身体的我不是真我，另外有一个真我，那个也无我啊，没有这个没有我们这样这个我，但是有一个真我，啊，另外一个讲无我的就是啊，比如说顺势论，啊，那么富兰那这一种，其实没有我，就是唯物论啊。根本就没有啊，人死了后就没有了，断灭的，啊，那个也无我，啊，那就是没有我啊，没有我死了就没有了，啊，当然佛法讲的无我不是断灭的无我，也不是啊，现在这个我不是我，另外有一个真我的那个无我不是的，啊，那么一般来讲也不知道啊，这个但是多数的人都是认为有真我的，啊，有一个神我啊，就好像我们认为有一个灵魂。啊，中国佛教还是根深蒂固有这种灵魂的观念，而且有人死为鬼的观念，死了就做鬼，鬼了就要超度，那就要祭拜啊，就变成这样啊。那这种观念根深蒂固，还不容易去除啊。那他说不有所闻啊，没有闻。那我们讲过闻之后要思，不是只有闻而已啊。那么因为听都没听过，见我是我而着于我，从小到大。啊，就告诉你你在哪里，你在哪里，你的眼睛、你的耳朵、你的鼻子，我那么我的身份证字号、我的相片、我的什么，那么由分别而知的，啊，那渐渐，然后有根深蒂固的，就是无始以来就有的那个我见，还有由分别而起的我见，那这两种一直在互相作用，啊，那么就是你由分别来的，那么根深蒂固的这个我见啊就更深。啊，这根深蒂固的我见，又让你由分别而升起我见啊，就这样啊。那所以啊，我们讲到这个思维、闻、思、修，那么你有智慧了，你才能证悟我。那么智慧一定从闻、思、修来。那我们刚才讲到啊，这个我们北传的佛教徒多数不思维啊，那都重信啊，信佛菩萨、信经、信咒。基本上就重信，信为能入，智为能度，信是把你引进门的，啊，但是我们引进门，我们就坐在门口了，啊，我们引进门就是要坐在门口了，啊，人家不是的，人家还要登堂入室，要一直走进去的，你没有，你只要进门了，你就在门口啊，等救济，等领救济，啊，不是的，啊，那么信佛啊，信菩萨，啊，信经信咒，啊。那信咒啊，然后就讲这个啊，然后这个佛的心咒、菩萨的心咒、咒中咒啊、威德力啊、佛的威德力啊，都讲这个。这个基本上是世间稀谈，是为人稀谈啊。那所以要怎么样？要思，要有智慧，智为能度。智慧基本上我们讲闻法后，要如理思维。要想想对，那么如理一定是两部分的，正见的世间的正见跟处世间的正见，那么世间的正见一定是有业有报，自受业自受报，一定是这样的，自受业自受报，假使百千劫所造业不亡，因缘会一时果报还自受，有业有报，而且自受业自受报，那么处世间的有业报无受者，世间的就是自己造业自己受报，自己受苦要自己解决，
但是我提供你方法，啊，那么这个有业有报，啊，那么有这个自受业就自受报，啊，那善业就受乐报，恶业就受苦报，啊，这个从世间上是这样这样这样的，那出世间上，啊，从第一义上来讲，有造业的，有受报，没有受，没有受报的那个人，没有，但是有受报这件事，但没有受报那个人，啊，那这个就比较深一点。那这个都要去想，你要去思维。那你第一个，你第一个就，我不造这个业，但是我受这个苦。那么我受这个苦，但我不去解决这个苦，我靠佛菩萨来解决这个苦，啊，那这个都不符合我，不符合业报理论。你没有思维过，啊，你不晓得此故彼的道理。你的此故彼就是我这边念佛，佛就加持我，啊，我跟佛忏悔，佛就消我的罪。你跟佛忏悔，佛会消你的罪吗？如果可以，你不用忏悔，佛就会消你的罪了。为什么？佛是无缘大慈，同体大悲。你的苦就算他的苦，就算你跟他没有缘，他都会对你起慈悲。啊，那如果他又无所不能，我们的佛变成无所不能了，啊，那所以变成他，你念他，他听见了，他知道了你的苦。所以他就用威德力，用神通力，用功德力把你的苦去除。我们现在变成这样子，那是因为你念佛，所以佛听见了，感应到了，所以他就去除你的苦。如果是这样的话，我告诉你，释迦牟尼佛不用讲缘起，不用讲四谛，不用讲八正道，就讲念佛就好。释迦牟尼佛怎么成佛的？他是念迦摄佛成佛的吗？啊，或者是念燃灯佛成佛的吗？啊，这个燃灯佛是传说了啊，所以说一切有部里面不承认，他认为这个传说不可信啊，所以说一切部里面是迦摄佛啊，释迦佛是在迦摄佛时代发行的啊，那么他是念迦摄佛成佛的吗？阿弥陀佛是念四自在王佛成佛的吗？也不是吗？啊，所以但是他念佛，这个念是意念，念佛的功德，念所以要什么样？不是念佛的功德，佛把功德给我，不是。念佛为什么会有这种功德？他是怎么修的？他是怎么修才修到这样殊胜的？无量寿经也这么讲啊。这个法善比丘问世自在王佛，这十方诸佛各个国土那么殊胜，是怎么修的？啊，他就是要学习，所以他才要累劫修行啊。你看看世自在王佛，法善比丘听了之后，听了世自在王佛，看了这些国土的殊胜。他用五劫思维，你看他还不是一样要思维，他是不是他用五劫思维，他还要如理思维呢？他在想什么？为什么这么殊胜？他是做什么？欸，不同的殊胜，三十二相都是不同的善法来的嘛？啊，就是你牙齿整齐啊，那你没有讲妄语啊，那这个你面貌庄严啊，你买花供佛啊，你没有嗔心啊，这个是这样的，你要思维嘛。这些国土的殊胜，这些佛的殊胜是怎么来的？法藏比丘都要用五劫思维啊，因为他不是思维一尊佛啊，他是思维这些国土所有的佛到底怎么修行的，他的所有殊胜他都要具足啊，所以他必须用无量劫去修行啊，累积这些功德啊。那我们不是啊，我们也没想那么多，也不管那么多啊，就好好念佛。就会跟佛一样，法藏比丘有这样跟你说吗？无量寿经有这样讲吗？没有。那为什么你没有看到？你不知道？你看到了你也不知道，因为你不思维，你从不去想道理，你从不去讲这个经里面告诉你什么，他在说些什么？没有，没有啊。某一个大德说啊，念佛就是说念佛就好了，不要修其他的了啊。然后告诉你啊，你到底是跟谁学？你如果要跟佛学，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你要好好听听佛都讲了些什么，啊，那你都在修什么？佛到底是什么？那佛都讲了什么？那你到底在学什么？你都修了，你都学了些什么？没有在想这个，所以你看哦，要怎么样？听闻佛法啊，要怎么样？要如理思维，这个是最重要的。没有如理思维，后面都不用讲了，你要修修不来了。修不成啊，修成的不是佛法啊，不对嘛，不对嘛。然后要怎么样
啊，因为为什么要专精思维？专精如理思维就要专精律师，为什么要有定？要有定才能引发无漏慧，没有定引发不了无漏慧啊，最少都要有味道地定啊，久住心的等持啊，啊内住续住安住静住啊，那么调伏极静最极极静啊，这个专心一去啊，就那么等持啊，那么你最后面的等就是你至少要有一个味道地定，你才能引发无漏慧。但一般你要智慧很高，你才有办法，就是你的修要到正之间，它中间要有定啊，没有定修不能称为正啊，不能称为修正啊，是这样子的啊。所以为什么要叫你修定？修定啊，那至少如果你智慧高，味道地定就可以了。如果智慧不到，那至少要四禅，最保险的是在四禅，初禅、二禅、三禅，那个定还不心还不很专啊，啊，那个巡视初禅都还有巡视啊，啊，那都还有那个分别啊。那么这个修道真要定啊，啊，那么你要能够修，你没有戒你也修不了啊，会有障碍啊，啊，所以他才讲这样啊，所以要专精思维，啊，基本上就是修了。那么你要成就，你不是一次两次，你要烁烁啊。所以叫做不放逸住嘛，住不放逸嘛，一直在专精思维里面嘛。所以要一段时间，要一段时间，若一日，若二日，若三日，若四日，若五日，若六日，若七日，通常都以七日为一起啦。通常以七日为一起，啊，那么你专精思维，那么。如果要看个人的障碍、烦恼跟智慧的层次，会有差别，啊，有些人他就卡在那里，比如说阿那利够精进了吧，啊，二十亿耳够精进了吧，但是都不能成就，啊，那二十亿耳是佛去跟他点化，啊，告诉他你的心太急了，所以你越精进越不能成就，啊，那阿那利是舍利佛去跟他点化，啊，你自以为天眼第一。你自以为精进没有人比得过你，但是你很烦恼，你一直这样精进都没办法解脱，这个就是你的问题，啊，你的慢心起来了，啊，啊，你自以为天眼第一啊，没有人比你殊胜，这个慢心就障道，没有办法让你得解脱，啊，那这个你一直觉得我这样用功都没有办法得到，那个后悔，那个悔心就起来了，掉悔，啊，那这个也让你障道。他不知道啊，他就一直这样觉得就可以成就，没有，啊，那个关键你没有掌握，你看不到那个关键处，那你就是太急了，啊，或是太自以为是了，那么你就让你不能够好好思维，那个障碍住你了，啊，就有一个盲区啦，有一个盲区盲点，啊，那我们修行有时候会这样哦，所以有时候要冷静下来想，想一想，我现在有什么问题，那为什么？冷静，先不要加入个人的思维，就是冷静，只是单纯跳出来看这件事。如果这个是别人，就是这是另外一个人，那我看他这样，那么因为我们在分析别人的问题都很精准嘛，但是分析别人自己的问题的时候就看不到，为什么？你把自我加进去了，啊，你跳出来再看看这件事，然后先不要，因为你牵扯太多情感的因素在里面，你就会障碍哦，啊，所以你就跳出来看这件事。然后好好用佛法缘起的道理、持故彼的道理，好好去想这些，有时候就可以看得到哦。啊，那要习惯这样想啊，要烁烁，一次又一次，若一日，若二日，若一次，若两次，若三次，若一日，若二日，若两日，甚至若一年，若二年，若三年，你就要常常这样想，不是一定要坐着想，走着也可以想，躺着也可以想，真的，就好好想这些道理，随时随地就想一下。想一下这个世间的无常的道理、无我的道理，你苦急那个急那个烦恼的道理，为什么会起这个烦恼？烦恼到底是从哪里生出来的？啊，为什么会痛？痛到底是一种什么感觉？一种什么心所？跟尘世合而生处，啊，那个处去受想之那个受苦受，那跟尘世怎么样升起受？这些受是如何升起的？这个苦受。苦，因为苦受比较明显，我们要去除嘛。乐受基本上就不会了，乐受就会不会去想啊，一般不会去想乐受怎么来，哈，都会去想苦受怎么来，啊。但是苦跟乐走了就变成苦了嘛，啊。但乐受的时候，人是更不会思维的，真的哦，啊。但是太苦了也没办法思维，
啊，基本上是这样。所以我们必须要养成习惯，就是思维。苦受肉受的时候就思维，啊，你在痛的时候，你有时候要想，知道是痛，那你要想啊，为什么会痛？除了病因之外，痛的因要解决外，你要想心为什么会执着在这个痛性痛上？为什么对这个痛那么难以忍受？那是谁在痛啊？你好好想这个东西啊，啊，那你会想了之后，渐渐，你的智慧就不一样了，真的，你就有思索成慧。然后你哪一天专心的时候，好好想这些事情，开始有修舍成慧。那么一日若一日，若二日，烁烁的，你就有正所成慧。真的就是这样做的，这个很重要，这个很多人都不知道啊，啊，那通常都是不想。啊，我们就念佛、持咒、拜经、拜忏，啊，那就是用功的时候不想，那不用功的时候就想什么？想烦恼啊，还想什么？啊，想这个谁怎样，那个谁怎么样？啊，我怎么样，他怎么样？就想这些啊。那你看，那你怎么会有成就？你哪里去得成就？从头开始都没有智慧，啊，只有少少的闻所成慧，啊，那如果是有修，那个也没有不是慧，啊，那个就是。修成外道的啦，哈，啊，那这种是我们发现了啊，发现多数的不管在家出家了，啊，修行有盲区啊，盲区啊，就少了这个如理思维，啊，那要坚持，要专注，要坚持如理思维，啊，那么你就会从佛法得到利益，真的，啊，不管发生什么事，你从缘起上看，你绝对不太执着，因为因缘和合，它就要具足了。因缘而合，它就会升起，你不能让它不升起。所以对已经升起的事，你不会去执着，因为执着也没有用。对未升起的事，你会去预防，预防不了，你会去寻找原因。所以你也不会太执着，也不会痛苦，真的。啊，那这种就是这种，都是透过如理思维来的。啊，那这一块是我们比较缺的啦。好，那所以他这里讲，那么因为不有所闻。啊，那么见我是我而着于我，就执着我了啊。那不知道无我的道理嘛？那么但无我无我所啊，就是说一般人执着我，但其实无我无我所，空我空我所啊，其实就无我无我所了。法生则生，法灭则灭。后面还有啊，等一下我们在引到那个杂处的时候再来写它后面的啊。那基本上啊，从我们是从这个里面来讲啊，就是说，啊，这个多数的人不了解无常无我的道理。其实多数的佛弟子都知道佛法讲无常无我缘起，都知道，很少不知道的啦，真的，都知道啊，讲业报，讲无常，讲无我，讲缘起，都知道，但是实际上不知道什么是缘起。那顶多他就无明缘行，行缘是四缘，名色名色缘六路，六路缘处，处缘受，受缘爱，爱缘取，取缘有，有缘生老病死，又被恼苦，啊，他顶多可以背而已啦，顶多考试可以考出来啊，啊，但是他没有办法应用，为什么没办法应用呢？没有思维，无明缘行，行缘是什么意思？四缘名色，名色缘六路，六路缘处，处缘受，这些又是什么意思？那跟我们有什么关系？那？这个就是发生在我们身上的事啊，天天都是这样啊。就好像你家里有针，哪一天要补一补了，你要去跟人家借针，因为你找不到你的针啊。你只知道家里有针，但不知道针放在哪里。你也知道佛法有讲缘起，但你不知道这缘起的道理在哪里。现在并且是这样，你知道无常，但你不究竟了解什么是无常。所以你还在追求常，你即使知道佛法讲因果，如是因如是果，但是很多很多你的修行都不按照因果，都没有因果的，啊，不是自作业自受报的，都是你造了业，然后这个希望不要受报的，那谁让你不受报？佛让你不受报，佛可以让你不受报吗？啊，那你知道这种道理吗？你知道，但是你为什么这么做？也许、可能，或者有例外，有例外。所谓的法则就是没有例外，所谓的法则就是没有例外。哪一尊佛都不能有例外。
啊，你说这个天人不能把福报给我们，但佛威德力大，啊，有四无所畏，十八不共法，有大慈大悲，所以他可以。没有，也不可以。你说这个恒河不能消我们的罪，梵天不能消我们的罪，但佛可以。没有，不可以。佛只告诉你面罪的方法。啊，有一个记忆是这样子的，我们顺便讲这些道理啊。你要了解这个道理啊，我们基本上都有一些错误。你看，诸佛非以水洗罪啊，他不是透过水啊，可以把你的罪去除。那你说，那透过灯、透过光、透过什么都可以吗？一样不可以。它不是水啊，但是它是一条被子啊，往生被盖着就除业障，不可以。透过咒、透过被子、透过咒、透过一个符啊，透过什么都一样不行。啊，你念了这个咒的，然后这个水给他喝，这个米给他吃，然后他就除你的罪啊？没有啊，非以水洗罪啊，不管他是或是往生被啊，或是什么都一样啊，或是一条筋一条什么啊，没有啊。那么不是透过外力外物咒语符图腾啊，那么所有的影像什么这些都没有，亦非也不是用手除众苦啊，放光加持。啊，那除掉你的苦，啊，那你为什么让佛可以让你，佛可以加持你啊？你诵经念佛拜忏，让佛加持你，哈、啊，那帮你除罪，啊，帮你除罪，啊，帮你离苦，啊，帮你除罪，啊，那透过那个灭定业真言啊，帮你灭这个业，让你灭苦啊，哪类像这样，非将所证迁于他，就送给他了。啊，不是把我修的功德福报啊送给你了，就回向给你了，让佛把他的功德给我啊。那我们叫离苦得乐嘛，啊，我要离这些苦靠佛，我要得乐靠佛，我要生净土啊靠佛，啊，我要往生净土啊，我就一直念佛啊，佛念我的虔诚啊，就把我接去了，啊，那我要升天上啊，我的父母。堕落恶鬼啦，我一直念佛啊，佛看见我的孝心，就把父母接到天上去了。我们通常都这么想法，这样想是不对的啊。然后，那么不是啊，把我所得的功德啊，这些功德啊，戒定慧解脱解脱之见啊，大慈大悲这些啊，完全就是智慧这些送给他啊，就把我的功德移到他那边去了啊。我们一般叫做回向，也是这样概念，其实不是哦啊，不是，是怎么样是？开示法性义啊，就是真理缘起中道无我，开示这一些法性，就是诸法的实际的道理实相啊。那么的道理啊，法性其实就是等一下后面会讲如法性实际啊，他讲到如法性实际，其实就是涅槃解脱的道理啊，无我的道理。那么令他得解脱，告诉他解脱的方法，其实是这样子的。啊，大家应该把它背起来，天天念几遍，你才不会啊，天天想着要佛啊，用什么方法帮你洗罪，又佛用什么方法帮你除苦，那用什么方法让佛把他的功德送给你？天天想这些有的没有的，啊，不如理思维，啊，你的思维有思维，但是不如理思维，啊，这样是没办法得解脱的，真的，啊，那天天就祈祷。啊，那这个希望佛啊能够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啊，希望菩萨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啊，不是这样子的啊。佛当然大慈大悲啊，佛当然救苦救难啊，但是他的慈悲显现在他告诉你方法，那么你照着方法做了，你就能够离苦离难，他就是救苦救难，其实是这样子的啊，所以要不断的把这种方法宣扬出去，然后告诉大家应该要努力的治一子法一子啊，其实这个才是真正的弘扬佛法，才能够让正法久住啊。那如果没有啊，没有啊，你从来不思维，那这样是没办法的。好，我们往底下看啊，就讲到
因为这里讲到啊，这个凡人不闻法，凡人作于我，来自于啊《频沙王问经》啊，就是《频婆娑罗王迎佛经》了。这个在《众阿含卷十一》啊，它底下也有啊，它底下是引这个哦，《众阿含卷十一》。好，好，再往底下看，他说又佛啊，第十九页，又佛二业经。这个佛二业经是《众阿含世间经》啊，我看他注解是写什么，哦。它底下有《众阿含》卷三十四137经，啊，它但是它是世间经啊，世间经。佛二业经是世间经啊，这个经名哦不一定啊，看谁人取的啦。佛讲经的时候是没有经名的，那后来为了标志，所以有些经名，但经名谁人取的啊？有时候用阿难啊，阿难很多啊啊，所以。有时候就为了辨别就取不一样的，那这里叫做佛二业经。那佛二业经基本上啊，二业是从成佛到涅槃啊，因为成佛在中业，涅槃也在中业啊，成道在中业，涅槃也在中业啊，那出家他也在中业了啊，出家也是半业啊，所以佛陀出家、成佛、涅槃都在中业。那这个二业经，中阿含是世间经，中阿含都有经名啊，长阿含就比较少啊。中阿含大概每一部经都有经名，叫做世间经。好，我们再往底下看，他说佛初得道业，自波涅槃业，那么是二业中间所说经教，一切皆实不颠倒啊，他是这样子的啊。那么佛成道的时候并没有说法，那么有些说他五七日不说法啊，有些说他七七日不说法啊，他并没有说法，但他不是说佛初业说法，不是成道的时候说法，不是这样，他是说从成道成佛到他入涅槃，那么这中间所说的法啊，其实是这样，并不是说佛成道的时候说的法啊，不是这样啊。然后他说从正觉世间经。从正觉，佛从正觉至涅槃，于其中间，若如来口有所说者，彼一切是真谛。就是因为佛是一切智者，悟了真理的人，所以他说出来的都是，啊，我们叫做从中出教，从他所证的、所说的，所以因为他证的是真实的，他所证的是真实的，所以他所说的就是真实的。啊，基本上是这样，所以他说是二业中间所说经教，一切皆死不颠倒，啊，那众阿含的经文就是这样啊，比一切是真谛，啊，那他说啊，因为这里在讲这个世间希谈跟地狱希谈啊，就是方便跟就近之间的差别啊，因为佛有时候讲有我，有时候讲无我啊，在世界希谈。啊，那时候有众生啊，生人天三恶道，那不是有吗？有我有人吗？啊，那有果报吗？那这里又讲无人，啊，那前面法句经讲自己能救自己，啊，那这个频沙王引经讲又说啊，那么无我无人无众生啊，就又讲这样了啊，那到底是有还是没有啊？那基本上在讲这个有，讲有是世间希谈，讲没有，讲因为随顺世间说的嘛。在讲如是我闻的我的时候啊，大智论在讲如是我闻的我的时候，也会讲到这个，啊，就随顺世间讲的。好，那这里二业经啊一样啊，他也是从世间希谈来说，他说佛成道到涅槃啊所说的经教一切都死，所以不是说他这里讲说不是说讲无我的才是死，讲有我的就不死啊，不是这样啊。那么这个底下。如果大家有这本讲义的话，看那个导师就注解66那边啊，有四希谈实不实这些啊，那它里面稍微有解释了啊，就是说四种都是实啊，但是唯有圣意才是真实啊，都是实，都叫做实啊，世间上的实啊，就是世间的实跟圣意的实啊不一样啊，那所以他这里讲。四希谈中各有实有啊，那么上次第一义是就近实啊，就这样，所以可以说这四种都是实
啊，所以这里也讲嘛，一切皆死嘛，所说经教一切皆死啊。若死无人者，啊，假设啊没有人啊，就是前面讲的无人，无我无人啊，那么佛因而言，我天眼见众生啊，是故当知有人啊，他见有众生啊，怎么会没有人呢？世界悉檀故，非是地狱悉檀啊。就是佛之所以这样讲，是由世间悉檀讲的啊。这里讲世界悉檀，世界悉檀讲的，随顺就是随顺世间讲的啊，啊，随顺世间讲。那并不是从究竟了义上说的啊。那所以这个要分别了，方便说跟究竟说，不要把方便当究竟啊。其实是这样。那这里又问，第一悉檀是真实，实故名第一。愚者不应死，啊，那他这里说不是，啊，因为佛说的都是死嘛，四悉檀个个有实，如啊如法性实际。好，讲到这个如法性实际，这个是般若经非常常见的，啊，这个跟这个如法性实际跟空无相无生胜意涅槃啊，基本上。其实就是空的空跟涅槃的意名啊，如法相实际。这个三法性是阿含经里面，不是阿含经啊，般若经里面，般若经很常见啊，这个如法性实际，这个叫三法性，般若经的三法性啊，最初的啦啊，三法性啊，就是我们讲法性，刚才讲法性，如法性实际。那有时候讲如如啊啊，这个其实都是涅槃无我的意名啊，空无相无生啊。等一下我们再来讲。那另外有所谓的实法性，后来增加了，就是它开始名词化了啊，本来就是涅槃而已。佛陀只要讲就是涅槃空或是涅槃，比较常说的阿含经比较常见的啊，空还不常见，空有啊，但是涅槃啊，涅槃无我啊，基本上是这样。后来就讲啊，如法性实际啊，这是般若经，般若经啊，尤其是中品般若啊，摩诃般若波罗蜜经啊，那么常说这三个如法性实际。另外有所谓的这个实法性，实法性啊，等一下我们再来讲这个有什么差别。这个在《大智度论》里面也有解释啊，在我看在哪里，在《大智度论》卷三十二啊，皆是诸法实相异名啊啊，《大智度论》卷三十二。智论卷三十二，他说：“皆是诸法实相异名，啊，就是诸法实相，皆是诸法实相异名，啊，有时候叫法界，反正很多，等一下再来讲，皆是诸法实相的异名。”另外一个名称呢，啊，都一样的，一样的同名啊。那另外有所谓的实法性，后来慢慢名词化了，开始有实法性，叫做真如啊，如一般就叫真如啊啊，有时候叫一真法界啊，真如法界啊，《华严经》喜欢讲一真法界啊，那其实是一样的啊，法性、法界、法性啊，我们记得啊，若佛住世，若不住世啊，若佛出世，若不出世了。法性、法住、法界，啊，那一样啊。那么不虚妄性、不变异性，真如法性、法界、法性，不虚妄性、不变异性。那另外有所谓的平等性、离身性，啊，后来的般若经就有看到这个了，实法性了，平等性、离身性，法定、法住、实际。那这个如就是真如，最后一个是实际啊，就是这个啊。然后法性啊，平等性。法性，然后真如，啊，就变成啊，变十个啊，一二三四五六，啊，这个离有一个离什么？我看我没有写完整，啊，离身性，离身性对，平等性离身性，啊，离身性，离身，啊，离身啊。离身性，啊，
啊，如果十后来又多两个，多两个就是十个之外，十个之外再加一个虚空界不思议界，就是十个之外再加两个啊，虚空界不思议界。啊，这里《华严经》有没有？欲光法、因光法界性，一切唯心造啊，法界法界。那么这个是《般若经》里面讲的所谓的如法性实际，后来慢慢演变啊，慢慢演变变成实法性啊，这是常见的啊。这里也有啊，它这里它是依《摩诃般若波罗蜜经》的。那如果依这个如法性实际，它是同样的，同样的。但是如果依这个，比如说中论。中观不是中观学派的一些解释啊，比如说深造啊，他的一些解释就是说，这三个可以分深浅，可以分深浅啊，他讲的很有意思，我们就讲这三个就好了啊。我来看啊，这如法性实际啊，好，从三法性演变到十法性，又演变到十二法性啊。那他说啊，他说这三个啊，也是观的深浅有不一样，啊，观的深浅啊，他说这个都是空涅槃，啊，就是无我啊，或是这个圣意无声啊，无相啊，圣意无声无相啊，一样啊，圣意无声无相啊，啊，基本上就是诸佛啊。就是佛跟佛弟子阿罗汉所证的，所证的，所证的一个境界了啊。那基本上就是常见的就是讲涅槃啊。那这个深造啊，他讲到说这个是观有深浅，这三个观有深浅，蛮有意思的，我们可以参考了啊。其实它是一样，它是观有深浅。啊，所以讲如法性实际。那如果十个，那就不知道怎么讲了啊。它是就这三个来讲啊，它其实应该是一样的东西，它其实都是一样的 啊。但是它为什么分三个呢？总要讲一个道理出来啊。所以他有这么说啊，这我们只是参考了哈、啊。那么他说，就好像看树啊，它第一个如法性实际啊，因为三个的时候可以讲啊。那如果十个、十二个，你要怎么讲啊？就它只是都一样的名字啊。好，但是他说如远见树，远见树，这个是他说的了啊，那就是深造说的了啊，那我们参考而已啊。那么知定是树啊，你远远看见就知道那是一棵树啊，远远看见就知道了。那法性是如近见树，这个实际是如近知树。你不晓，你不但是近，而且你还了解这个树的树枝、树干啊，它的生长的整个状态，你全部知道啊。如近知树啊，根茎枝叶之树啊，如近知树的根茎枝叶啊，他说这个叫实际之树。好，那这个是我们看到这个如法性实际。啊的一个差别。好，那这里说到啊，这里说到如法性实际啊，世间悉谈故无啊，第一悉谈故有啊，讲没有跟有啊，人等亦如是，世界悉谈故有，第一悉谈故无啊，就是世界悉谈跟第一悉谈不一样。如果从涅槃来讲啊，那世界悉谈是没有啊，那第一悉谈是有。那从这个人来讲啊，从世界悉谈讲有啊，那么从第一悉谈是没有。所以者何？人五众因缘故有是人等啊，就是人之所以有，人之所以存在，是因为五个条件，就是五蕴和合。我们说过啊，就玄奘翻五蕴。玄奘以前啊，就是罗什翻五众，罗什以前翻五因啊，不一样。那这五众因缘故有是人等，那就是色受想行识合合而有所谓的人
那就好像乳牛乳有色香味触啊，所以有这个牛乳啊，有四种因缘和合。那么假设牛奶乳实在没有，乳因缘亦无啊，就是从实际上来讲啊，那么从世间来讲，那么因为有这个牛乳啊，那这个牛乳的存在是因为有这个色香味触这因缘和合才有这个牛乳啊。那今乳因缘实有故，乳亦应有。有这个因缘，有因有缘，世间即有因有缘，牛奶就形成有牛奶啊，其实是这样啊。那么牛奶所以也应有，那么这种有叫做因缘有，它不是实有啊，它也不是没有啊，它是有因有缘的，就是这种有，佛法的有是因缘有，它不是实有啊，也不是没有啊，断灭的。他说并不是如一人第二头第三手，因为一个人只有一个头嘛。假设啊，你说这个人两个头，那个头没有，他只有这个头是安上去的，没有的，没有真的有一第二个头啊。那么第三个手啊，那当然你说那个连体婴啊，一个身体两个头啊，那个不是一个人，那个其实是两个人了 啊，两个人一个身体啊。那一人第二头第三手无因缘而有假名啊，像龟毛兔角也是这样的啊，龟毛兔角啊，龟没有毛，兔没有角，那你把它安上去的啊，那它只有假名，但是这个假名也是不是因缘有的啊。那无蕴这个人啊，就好像兔子的毛啊，这个是因缘有，龟毛啊，这个不是因缘有，这个只是这个没有啊，这个是假有，但是这个不是，这个只是有一个名而已啊，它实际上没有这件事啊。但是兔子的毛实际上是因缘有的啊，那人也是因缘有，那人的头是因缘有，但是第二个头第三个手啊，人只有两只手 啊，那个就不是了，那个只有你只是给他安一个假名，实际上没有这种东西存在啊。如是等下名为世界希谈啊，就讲什么是世界希谈。好，那这里啊接着讲为人希谈啊，他是讲各个为人啊，其实就是为人希谈。那什么是为人希谈呢啊，他说观人心而观人心行而为说法，就是他的心跟他的行为了啊。那么就是这个人这样做那是什么意思，这个人这样意思所以他会怎么做啊，一般就是心行啊，就是身口意啊，身口意就是心行 啊，身口就是行啊，那身口意都可以叫行啊，身口意都可以叫行啊，那心行那基本上就是身口意心行啊。那么而为说法，于一事中或听或不听啊。他这里讲到如经中说，好，我们先来看他的注解，他的注解是76啊，是从真知部里面说啊，当人转身时他的业会成熟，当此业成熟时他会在此生或他处接受果报。好，那我们说过这个可能跟平沙王银经也可能是同一本啊。好，那因为刚才讲到这里啊，他说法生则生，法灭则灭，好，这中阿含的，那么皆由因缘，何谓生苦啊，这我们只是要讲无我而已。好，我们把这个擦掉啊，先写在这里好了。这个中阿含的世间经啊，他后面说到啊，众生因缘会相连续，则生诸法。说前面的啊，我们讲法生则生，法灭则灭，无我，但法生则生，法灭则灭，皆由因缘和会啊。他前面讲那谁受苦乐啊，那都是因缘和会生苦乐啊，皆有。啊，就因缘具足了，啊，生苦了，生苦，啊，其实生苦生乐了啊，因为前面是讲那谁生苦乐，谁活谁受苦乐，啊，那么皆由因缘和会生苦，若无因缘，
诸苦变灭。众生因缘会相连续，则生诸法。啊，就有众生了，因缘会相连续。则生诸法，好。然后他后面说到啊，如来见众生相连续生矣，便作是说啊，有生啊，如来见众生啊，这个就是是，这个就是为人稀谈啊，见众生相连续生矣啊，我们把这个讲完。便作是说，他这里讲到业啊，有生有死，有生有死。我以清净天眼出过于人啊，像这里也有，这里也有。我以清净天眼出过于人。没有啊，这里没有。好，没关系啊。有生有死，然后说我以清净天眼见此众生生死死时，好色恶色，或妙不妙，往来善处。有死，见此众生生死时。生死时，生死就是死时生死啊，啊生死，那生到哪里去呢？啊，他说好色恶色，这里就讲到业，或妙不妙，或妙不妙啊，那么往来善处及不善处。随此众生之所作业，啊，现在讲到业。随此众生之所作业，见其如真。重点他在讲啊，若此众生成就身口意二行啊，若此众生成就啊，观他的心行嘛啊，身口意二行，身口意二行啊，毁谤圣人啊，那么就是种种啊，身口意二行，那么必至恶处，身坏命中必至恶处。身坏命中，必至恶处。这里就有人啊，那么有众生，那么会怎么样啊？会生到恶处去啊？观他的心行啊，看他啊，身口意二行。他说这个人身坏命中，必至恶处，生地狱中。啊，那么若众生啊，那么。成就身善行啊，一样啊，成就身善行，身口意善行啊，那不毁谤圣人，正见成就啊，做正见业啊，身坏因此缘此啊，身坏命中啊，一样啊，身坏命中，那么生必到善处啊，必生善处乃至天上啊，必。一样，必生善处乃至天上。身坏命中，必生善处乃至天上。啊，那么必至恶处，恶处有三恶道啊。那或者最不好的就在地狱。那身善处人天啊，那最好的在天上啊。那么基本上是讲这个。那后面
有说到啊，这里又说到，因为这里讲业啊，那么依个人的业说他生善生恶，那这里有讲到这个所谓的杂业杂报业故，杂生世间得杂畜杂兽，那这个我们下次再讲了啊。那这个就牵涉到另外啊，可能就是他这里讲业啊，但是因为你造善业啊，因为他这里是讲你造善业就生到好的地方，你造恶业就生到不好的地方。那依这个大智论里面有讲到啊，所谓的业它有分三种跟四种啊，那这个我们下次再来讲啊，就是所谓的杂业啊，因为善跟恶，杂就是杂染，杂有善恶啊。那么他的先把这个观念想一下好了，就是说你身为人基本上是依善恶业，比如说你是善业生到人中人天，但是为什么在人中受那么多苦啊？因为人有很多受苦的啊，那非常的苦，那照理讲他是造善业才会身为人啊，那如果恶业他已经造三恶道去了，但是他身为人，但是他过的生活又像三恶道的生活啊，那为什么这样？这个叫做杂业杂染业啊，那这个我们下次再来讲啊。好，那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里。愿以此功德，普及于一切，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